耶、yeah, ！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欢迎来到今天晚上的学生崇拜。然后呢，跟你视讯左两旁的人说，我们要一起来赞美神。好，那今天呢，我要来宣告一段经文，在诗篇二十九篇第十节，他说：“洪水泛滥之时，耶和华坐着为王，耶和华坐着为王，直到永远。耶和华必赐力量给他的百姓，耶和华必赐平安的福给他的百姓。”在今天。新冠病毒在全世界泛滥的时候，我们要宣告耶和华坐着为王，并且神要赐福给他的百姓，并且呢，耶稣基督的福音要传遍在整个台湾，直到世界的尽头。所以呢，跟你视讯左两旁的人说，耶和华的拯救。我们一起来赞美我们的神。宣告他坐着为王。让你站在为了你和我征战，他已得到胜利，胜过了一切，我们不会动摇，也不会害怕，主你在身旁，背负我的重担，承担我羞愧，他已得到胜利，胜过了一切，我们不会动摇，也不会害怕，主你在身旁，被攻击却仍站立，充满基督复活能力，我的自由是奉耶稣，耶稣之名，宣告他的国度存在。上帝正在为了你和我征战，他已得着胜利，胜过了一切，我们不会动摇，也不会害怕，主你在身旁，背负我的重担，承担我羞愧，他已得着胜利，得着了一切，我们不会动摇，也不会害怕，主你在身旁，被攻击却仍站立，充满基督复活能力，我的自由是奉耶稣，耶稣之名，被攻击却仍站立，让我们宣扬高举你，我的意志是奉耶稣，耶稣之名，借给我们一起来宣告，我们就宣告神正在为我们征战，他为我们推开黑暗，疾病不能胜过他，我们宣告死亡已经被胜过，而我们现在我们要一起来高举他，哈利路亚。他在为你征战，为你推开黑暗，点亮属天国度，胜过永不摇撼，奉靠耶稣之名，仇敌都要溃败，让我们来欢呼来呼喊，他在为你征战，为你推开黑暗，点亮属天国度，胜过永不摇撼，奉告耶稣之名，仇敌都要溃败，让我们来欢呼来呼喊，他在为你征战，为你推开黑暗，点亮属天国度，胜过永不摇撼，奉告耶稣之名，仇敌都要溃败，让我们来欢呼，被攻击却仍站立，充满基督复活能力，我的自由是奉耶稣，耶稣之名，被攻击却仍站立，让我们宣扬高举你，我的意志是奉耶稣，耶稣之名，
永不摇撼，奉靠耶稣之名，仇敌都要溃败，让我们来欢呼来呼喊，他在为你征战，为你推开黑暗，点亮数天国度，神国永不摇撼，奉靠耶稣之名，仇敌都要溃败，让我们来欢呼来呼喊。我们一起将赞美荣耀归给他，哈利路亚。在这个时刻，我们也将我们的心安静下来，我们来等候这一位神，在今天里面他要来造访我们的生命。我们现在就是宣告神你的同在要临到正在收看直播正在跟我们视讯的每一个同学的家里。我们现在宣告你的医治，你的能力涌流出来，在这个时刻里面，你要亲自对我们每一个人说话，你要将复活气息吹入在每个人的生命当中。我要有点时间，我们安静地等候他，等候这位神，并且我们也将一切赞美荣耀归给他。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神，我们感谢你。唯有你是我们全心所求，就求你彰显，让我们歌颂赞美，赞美全愿你的同在充满在我们的赞美的里面，我们要来赞美你。愿你的同在充满我们的赞美，愿你的同在充满这地，愿你的同在充满我们的赞美，愿你的同在充满这地，愿你的同在充满我们的赞美，愿你的同在充满这地，愿你的同在充满我们。求你彰显，当我们歌颂赞美，赞美全然归你，我们同心献上大赞美，大赞美，我们今天来要爱慕你，我们同心献上大赞美，大赞美，我们今天来要爱慕你，唯有你是我们全心所求，主求你彰显，歌颂赞美，赞美，唯有你是我们全心所求，主求你彰显，
让我们歌颂赞美，赞美。爱你主，我们要赞美你。我爱你，我爱你，主，来向我彰显。我爱你，我爱你，主，来向我彰显。求你彰显，当我们歌颂赞美，赞美全然归你。主，将一切的荣耀全部都归给你。在这个时刻，我们要一起来为台湾的疫情的状况来祷告。我们宣告神复活气息要永留，要传播在这块土地的里面。我们宣告，当耶稣基督的名在全地被传扬的时候，遍地的瘟疫和疾病和病毒都要被停止。就宣告他的救恩要临到我们，因他所受的鞭伤，我们要得着一切的医治，并且让他的平安现在永留在各地的里面。我祷告恐惧不能够再继续的影响我们，我们花一点时间来等候他，来对我们生命说话。耶，谢谢小安带我的敬拜。那现在你可以在线上呢跟大家一起 say 个 hi， 跟他说很开心在线上见到你们，然后你就可以用文字打在下面，或是出个声音或挥个挥手这样子。好，那我们现在一起来收今天的晚上的奉献。我们先一起来念一段经文，它在路加福音16:10-11。人在最小的事上忠心，在大事上也忠心；在最小的事上不义，在大事上也不义。倘若你们在不义的钱财上不忠心，谁还把那真实的钱财托付你们呢？好，我相信大家在防疫阶段呢，因为其实我们就是很不容易去到实体的教会嘛。那再加上可能很多人在平常的工作上都可能会被影响，那也可能间接的去影响到了我们的收入来源。但是呢，思雨哥在这边要鼓励大家，就是说我们虽然在这个艰困的时刻，但神就是说我们应当把那当纳的十分之一献给他。所以我们可以在这个时刻，在这个艰困的时刻呢，我们一起来操练在小事上忠心。因为我们的的确确就是我们不会去到实体的教会，但我们就很容易会给自己一些
一些理由啊，一些机会啊，就是好像我们可以暂时的先不去奉献，但我现在就是邀请大家一起，就是我们在小事上去学习忠心，去回应神他给我们这样的操练，就是我们可以在内室里面，在线上的聚会里面，我们依然就是可以来一起操练，就是委身在神的这个恩典里面，然后委身在十一奉献的里面。好，那大家一定会想说，那我们怎么奉献？所以接下来呢，我们会欢迎一段小小的短短的视频来跟大家说我们怎么可以在线上奉献。好，在我们大家一起在线上聚会的同时呢，我们有几件事情要向大家报告。第一件事情呢，即日起到6月8号，教会是对外暂停开放的，所有的聚会呢，我们都会转为线上的 online 聚会，所以请大家可以继续的呢关心我们的私密社团 FB 社团，还有我们的粉丝专页，都会有更多详尽的资讯。如果我们会转成实体的时候，也都会再额外告知大家。那第二件事情就是呢，我相信我们本来在我们的5月16号我们要一起去庆祝我们的8周年，对，没错，甘心祭。可是呢，因为疫情的缘故呢，我们现在全部这个活动都会延后，那所以我们的八周年甘心祭呢会正式就是延期到某一天。那是哪一天呢？请大家继续的就是关注我们淡水福音中心的资讯，因为我们会依照疫情的情况来另外跟大家告知我们延后到何时。啊，再来第三个报告事项，就是在我们今年的暑假，我们的8月16到21号我们有一个爱淡水的刚强领袖营。那现在呢，详细资讯呢会在更晚一点的时候会跟大家报告，那现在请大家可以好好的把这个时间先预留下来，让我们一起参与在这个爱淡水的刚强领袖营里面。然后在接下来呢，最后一个报告事项是在我们今年的2021年寻宝夏令营，我们就是呢会有一个 Fun and Encounter 的营会，那这个时间是8月2号到8月6号，那我们就是可以去邀请大家，可以看到旁边可能会有一个小图，大家可以去邀请你身边的孩子啊，或者是家长，就是让他们有知道这个资讯。那另外呢，我们同时也在这边要跟大家来征召同工。我们征召同工的报名到6月4号截止。那请所有有想要或是有兴趣，甚至你有感动参与在这个夏令营的服事里面的每一个人呢，你可以就是赶快私赖我们的 Amy 院长、王以婷院长，跟他去了解这样更详细的资讯。OK， 好，那我们现在要一起来欢迎我们今天的4位讲员，耶、yeah! ！